宣布今年九月引退的日本天后安室奈美惠这日抵达台湾，为亚洲巡回演唱会海外最后一站的演出做准备，吸引约500名粉丝以及大批传媒接机，场面虚撼。有歌迷为一睹偶像一面，还提早8小时就来到机场等候。有咁热情的粉丝支持，安室都好开心啊，还特登停低俾大家影相，又同大家挥手鞠躬，表现相当亲民啊。虽然安室今次有10多个保安保护，但离开时传媒同 fans 突破人墙，一拥而上，搞到安室被重重包围，寸步难行，场面相当混乱。安室亦一直用手挡住面，扰攘咗好耐先上到车离开。安室呢次喺台湾举行嘅两场演唱会，门票开售之后瞬间沽清，可见佢喺台湾真系好受欢迎啊！